蛮强劲的，找上有击手，哇，坐在地上来传，来不及了。哇，来看一下王胜伟的手背。嗯，接球应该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最后这个脚其实有点没有踩稳，他一直往外开啊，打滑了。对。 这应该就是单纯这种重心在移动的过程当中，找不到一个比较好的平衡点。嗯，知道。嗯，四坏球，所以不用传了。江少庆在开季到目前为止，其实出现四次球的比率也是稍微比较偏多。接球，小打。 用棒子延伸哦，敲出了中外方向的安打，现在吴德荣绕过了三垒，要回到本垒攻下分数。原本在一垒的陈品杰也一口气来到了三垒，得分的大门口。嗯，吉利吉奥确实就真的厉害，确实是有朝着阿德要的位置投过去。他可能自己也有预设到这个球可能会在外角来做关键球。嗯。 所以重心虽然有点跑掉，甚至打在棒头上，但最终还是形成一直带有打点的。今天为止，对决的时刻两好两坏，满垒带起来在左半边，全力新战打，哇，是要造成重伤害了。两出局的情况之下，现在两位跑者回来，第三位的跑者也要回到本垒，安全回垒，二垒安打，三分打点，8-0。 魏权今天在四局上啊，朦胧打线，一波的猛攻，嗯，应该要换了。嗯，再来看一下这一球，你看到这一局就很明显哦。其实有一些球的位置投的都不差哦，但打者好像都是怎么打怎么就会形成这种安打，怎么打怎么有啊？嗯，我刚刚这个外角滑球其实也投的蛮到位的。 这支二垒安打在两出局情况之下出现哦，一口气带回了三位跑者，也让江少庆今天结束他的投球工作啊，休息一下，待会再回到新庄球场。这个球打在游击手正面漏了一下，漏了两下，哎呀，还爆传啊！哇，又没有补位啊！哇，富邦在诅咒啊！哇！ 这个球打在游击区，游击手没有办法处理起来，哇，又是一次失误。这个球再传三垒了 ，save save。投手前，投手看了一下之后，要在本垒跟三垒之间制造夹杀，哎呦，哦，有没有做 take 的动作啊？因为阿德刚看起来好像滑了一下。对，那现在邱总跑出来了，邱总认为说跑者已经跑离三尺线，但是。 重点就在耿胖刚讲的，有没有做触杀的动作？对，你手必须伸直啊，嗯，那做一个 take 的动作。如果他从你这个手臂的距离以外绕过去的话，这就会形成了一个三指线啊。对，无论你有没有 take 到跑者，嗯，只要进入到设定的位置啊。没错，这个球打在右边方向落地，这是三打二垒上的跑者，如果三垒之后要拼本垒，这个球往本垒回传，在本垒这边 save，哇哦！ 李胜玉这个滑垒很有技巧啊！对，我觉得这个球蛮拼的、哦，因为我没看过这种。<笑>这个滚地球，游击手扑下去，王胜伟也没有办法处理起来。坏球！这个球打在中间方向落地，又是一支安打，三垒上的许继宏回来。岳东华的安打带一分打点攻下了中信兄弟这场比赛的第5分。 我投手在做准备。哎呦，哇，这个出生球打在江宇身上，这个恐怕会有点火花吧。现在林威柱总教练很快就走出来关心江坤宇了。哦，蛮危险的哦，看起来是打在江坤宇腰部的一个位置，这样的情形都会做出一些警告。中间方向这个滚地球也穿越出去，中信兄弟这个半局要攻下第7分，球传三垒 ，save。 那现在范国成要求挑战，王威成也提出安打了。王威成这场比赛第3个打席也提出他的第1支安打，去做一些磨练啊。右边方向滚地球穿越出去，李胜玉这场比赛也是第1支安打出现。那现在王威成上三垒是没有问题的。 中信兄弟哇，8-0领先的情况之下，还是换回了这一分啊！而且有没有机会再多跑一个垒包呢？
最后遭到了触杀，李秀明遭到了触杀，国中兄弟攻下了这个半局的第9分啊，总算是结束了这个半局，目前国中兄弟9比1领先。